再相信没有根据的说法了。这边分享一个不用开刀也能治打呼的方法，赶快收藏不怕网。我自己之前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，睡的枕头12公分高，这么厚的枕头，但它还是会中止。帮自己做了治疗之后呢，整个都有整体的改善。除了帮自己做睡眠呼吸的矫正器，另外一方面呢，我教大家一招可以帮舌头做重训。首先我们要轻咬舌尖，然后嘴唇闭紧，然后吞口水。如果你能够连续吞10下，代表说你这样的舌头肌肉有一定的强度。再来，我们可以卷舌，舌头去顶上颚，然后一样嘴唇闭紧，再吞口水。如果你的下巴想要往前动，或者会很不自然的想张，需要周围的肌肉来辅助吞口水这件事情，就证明你舌头是没有力气。绝大多数的睡眠呼吸中止都跟舌头无力有关系。我会建议早晚都可以练习，想到都可以做，然后吞口水10组，卷舌吞口水再10组。睡着之后没办法自己锻炼，所以我还是会建议睡觉的时候可以冷气醒着的时候，我们靠实际锻炼，大概1个月1个半月，睡眠品质就有很好的改善。欢迎来林口的格林牙科或南港和颜牙科。